唐朝有一个人的名字叫寒山，有一个人的名字叫拾得。这个两人有一天，寒山问拾得，因为寒山他非常尊敬拾得，拾得是一个高僧大德。他说，寒山问他，世人会我、欺我、辱我、亲我、贱我、恶我、骗我，我应该怎么办？他的意思说，这个世界上的人侮辱我、欺负我、轻慢我，就是看不起我，还有就是给你眼睛看，看不起你，还有恶你，还有骗你，我应该怎么办呢？这个拾得回答说，哈哈，那只有忍他、由他、避他、耐他、敬他，不要理他，过几年你且看他。台长经常跟大家讲，一个人生气的时候一定要想到，一个星期之后我还会生气吗？如果还有气，想想一个月之后我还会生气吗？再想一想一年之后，这还算什么事呢？所以忍它是一种智慧，忍耐那是一种力量，是一种化解，是一种慈悲。在忍耐的世界里，应该没有嗔恨，没有嫉妒，只有和平和包容啊。所以很多能忍的人，他在家里能成功，他在社会上事业也能成功。想一想，哪一个事业成功的人没有忍耐啊？所以要想通人生啊。其实台长告诉大家，人生一辈子就是一张纸啊，出生一张纸，开始一辈子，毕业一张纸，奋斗一辈子，婚姻一张纸，折腾一辈子，做官一张纸，争斗一辈子，金钱一张纸，辛苦一辈子，荣誉一张纸，虚名一辈子，看病一张纸，痛苦一辈子，悼词一张纸，了结一辈子，看穿这些纸，明白一辈子，忘了这些纸，快乐一辈子。学佛人想通就是缘分，明白果报，能够看得穿放得下的人，这个人就是人间的快乐佛。